伊朗伊朗原定下架通话机，伊咪系睇故乡用嘅通话工业来判，伊咪要武汉飞扬嘅疫情，今年嘅发通就缩小嘅规模，除了次社会开幕仪式以外，伊看法民众未爱配合两日台湾本土，大灾系咩？韩国爱用生命电机，过后能做得落去。故乡乡街同化工业依靠，民众排列配合着热温大作业，行了地基冥想，通电露天花就热得。透过空管验证因素，避免因潮太多造成防疫的问题。第一个，我们一定要戴口罩才可以入园；第二个，我们要量下体温是否符合标准；第三个，就是我们要留下个人基本资料、电话。入园人数我们还是一个总量管制，大概500人这样。不错啊，这么大的公园，我们高雄都没有。哎，还有那个落叶，那个有桐花呀，很漂亮啊。我觉得进来戴口罩，这对大家都是一件很好的事情，尤其是在防疫期间。超过四公顷，按快计同化工件，前几度千万条油桐树，一下子已经快要一半嘞。不过因为受到武汉肺炎疫情嘅影响，今年同化机仅能用简单嘅人工灰来判，就系外部民众淘汰次严格环境度，同申请不用卡快掉，冇受到疫情嘅影响。差很多，差往年差非常非常多。因为这段期间哦，其实大家都在家里闷坏了。然后我们这边是开放的一个空间啦，其实如果说没有活动的时候，客人也都可以来这边走一走。因为为了疫情的问题，所以阮今年全无开幕典礼哦，啊，阮有只三个四方啦哦，买物件哦，买小食，恁哦买尽量走去边啊食安尼哦，安尼对咱诶疫情有较有帮助安尼。公拜云林建界同法治法通，透过抗凶农判两礼拜的时间，今年缩短仅仅两日。不过，轮外乡同一轮乡界同法治法通系迟少无判，虽然乡亲知道一无猜，不过防疫期间未无奈何。格个新闻李新龙，云林报道。